世界卫生组织统计，全球医疗的诊断错误率是有16%，因为9月17是世界病人安全日。今仔台湾病友协会就邀请卫生福利部各有医界人士甲病友团体来讨论，讲要安怎来减少医疗疏失，咱做伙来了解。 辛苦病痛，人艰苦，就爱互医生看。毋过有人看真久啊，煞医袂好。每当的9月17是世界卫生组织 WHO 定的世界病人安全日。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统计，目前全球拢总有16%的民众，互医生诊断错误，造成看病看袂好，较严重的甚至佫有性命危险。 那今年世界病安全的主题是重视诊断正确对病人的安全哈。那因为根据 WHO 的数据哈，其实每个成年人一生几乎都会遭遇过一次诊断错误，诊断错误就占了16%。 为着要减少这16%的诊断错误，卫福部甲医界合作，结合 AI 技术，将智慧医疗纳入健保。医生工会指出，真侪老一辈医生电脑无啥介偌好，因鼓励少年辈医生甲老一辈医生两代爱互相学习，才会当提供病人安全佮正确的医疗环境。一起来协助这些资深的医疗人员，这些医师人员他必须也要熟悉现在新一代的一些电脑资讯系统。 除了希望减少误诊 ，WHO 嘛发布病人安全权利的宣言，希望医界落实病人3项重要的权利：知影的权利、选择的权利，佮有参与的权利。病友团体嘛提出诉求，呼吁政府、医界应该爱邀请病友团体来参与病症会议，结合各界意见，才会当真正帮助病人有健康的医疗环境。记者陈阿选、谢桂玲台北报道。